哦，很久没有骑了，骑起来在喘呢。哦，黄昏骑脚踏车感觉真好。哇、哦，这才是人生嘛！稍微休息一下，忙里偷闲。哦，刚快之后了，很舒服。哇，很够赞的。嗯，哇，嗨，哦。这骑骑差不多800公尺，喘得像那牛的。好漂亮！我的爱车终于。